Leo.我敢有看不对？亚杰要结婚，起码应该很欢喜才对啊。那一看伊，敢那就不耐烦了。亚杰哦，有你这妈妈，那个金新娘衫，一定感觉足幸福的。那无你，伊嘛欢喜不起来啊。惠玲哦，在场的拢是亚杰上要紧、上爱的人啦。伊只要看到恁哦，迄心情就好啊。对了，经理，我想讲哦，今仔日我要把迄婚纱的费用拿拿袂，再麻烦你把迄小单摕给我。好，请稍等一下。多谢。姨妈，啊，我拄仔看你，敢那一直咧看手机啊，啊，心情敢那真压抑。你是有什么代志要去处理哦？你看唔着去啊！啊，亚杰是我肥的查某囝呢，为着要陪伊呢，试这新娘衫，我是把所有代志拢摆开啊。搁再讲我一摆是要坐大位，我欢喜都袂赴，哪有可能？什么？感觉压榨？哪有可能？李总。这是明细加小单，麻烦你确认了后替我签名。哎，你这囝仔哦，真捌代志呢。你哪会当抢你爸爸要表现的机会啦？姨妈，啊，你这条敢真正要恁囝仔好？你敢无想要抢这个吼，会当表达你心意甲祝福的机会？免啦免啦，迄亚杰一切哦，将来拢是我负责的。迄婚礼代志哦，当然是我来处理啊。不准开我抢哦！啊，伫我甲亚杰的手交互你证证，迄亚杰是我负责的，知无？啊，这条我管。多谢爸爸。啊，是安那位啊？你看哈，啊，木头安尼变规矩。我记得你以前写字吼，拢真端正。你来今仔日写字安尼背背，你看，尤其这两字啊，迄一横的吼，那拢翘起来啊。哎，不必啊。其实吼，我昏迷四年了。一寡习惯拢改变啦，尤其啊，我手的神经到即马都还袂恢复呢。歹势哦，你现在就歹看，看起来我好好困难一下哦。我来去开事故号顶。好谢。爸，多谢你。哎，别客气啦，你都好好听小亚姐就对了哈。这免你讲，我一定会啦。哎，呀，庄月，庄月啊，啥代志？运静阿姐，你伫倒位？敢袂当请你倒来公司一转，有紧急的代志要请你处理。好好好，我先等。是公司有啥物要紧的代志是？那庄月无讲呢？我听伊的口气，敢若真需要我斗相共，我先转去吼。迄手机替我收一下，等下亚姐。好啦，我会甲亚姐讲，你做你去无用，有我伫的，做你放心。麻烦你啊。其实啊，这度真明显，就是江道成甲杨湘水，因两个联手啊，超过要拍一支红棍给我搞。搁拖落去啊！最后未来成绩叫赶快是无极生计。亚姐，文文姐啊，无会讲这件代志。无，公司的代志我完全不知影。恁爸仔囝完全拢无咧讲公司的代志，最少嘛讲几句啊。
我真正无骗你，啊，若无，我早都甲信台讲啊。按我以我对于文文姐的了解，就算这海药真正要照行，伊嘛找大家讨论了，请大家谅解，才来公布。未曾有即马安尼，或公开就公开。这个山丘花叶菜要你走，也要走得掉啊。这根本不是文文姐的个性。杨香虽用尽手段要对付我，甚至害死人命，伊嘛感觉不要紧。既然伊安尼，我嘛绝对袂让伊好食困的。各位嘉宾、各位股东、各位记者朋友，大家好！欢迎各位来参加这个发布会，来见证无极生技进驻未来城。成功是科技还有医疗完美的结合。这么大的欢迎，杨湘水、杨总裁、王文金、王德祖。感谢感谢，坐车，各位嘉宾、各位媒体的朋友，来欣赏一段未来城甲无极生技的概念短片。王队长，这什么意思？哎，啥？哪有这款影片啊？这什么影片？这是想绑鸦片，关系切掉了，想都不尊重，老大看我，兄弟万条万，对我是万条万万呢，万就是你啊。这鸦片是真假的，你别叫人骗去。林无极生计啊，讲你要有大家健康。维持在一个巅峰的状态，我看你是要大家赶紧去投胎啦。陈教授，你莫在遐说唔甘愿哦，就讲这个恶婆想要陷害我。啊，无你告我啊，告啊，我什么也拢无啦，我刚刚身躯顶牌官司上济啊，我敢咪惊你告？我惊你唔敢告我咧。你第一点拢话先。等等下。啊！你个杨总裁关系纠纷是不是当地法院去处理哈？遐遐乱，啊对大家拢无好处嘛。重点是我要挃的不是好处啊，我要挃的只是真相。原本要进驻未来城是我有投资的安珀罗医疗制造商啊，因为杨湘水伊陷害啊，我正版的过去变作是盗版。即马这条官司还搁在进行当中，意思是啥？意思来讲安珀罗。要不确定出局啊！今仔日这个发布会，实际上根本无经过未来城任何一个股东的同意，完全是环宇集团因单方面的行为。我唔对啊！我永兴企业，我罗赛英，我嘛是股东，我并无同意。我嘛是即摆才知影，我嘛要好好讨论，是毋是要照合约行？伊就是张雪清，更早都害阮嫂会变成安尼的人。张雪清，我着看你会当阁下摆偌久。各位贵宾、记者朋友，请你伫发表新闻时注意用词。这毋是未来城合作案，这是环宇集团的合作案。无极生技本来就是合作的人选，无可能因为你侵犯的官司来耽误着开会时间。啊！不过我嘛是有权利用个争取啊，敢毋是？杨湘水伊无耐性，甲我继续拍官司，另外一方面，伊感觉伊无一定会赢，
结果伊就失脚，三人，我的客囝陈秀英兄弟啊，电来反背我，然后用傲步来陷害我，害我这场官司必须阁爱继续拖落去，甚至伊心肝恶毒，想要斩草除根，伊竟然阁交给通缉犯万条万，要开车甲弄我死。陈中旭，你真正是愈讲愈离谱呢！你甲万条万本来就是有冤仇啊，是伊要让你死，跟我什么底代？安尼你敢唔知条解说？谁让伊开迄只车是恁无极集团的车？你在讲啥？啥物号做无极集团的车？警方已经找到弄死陈秀的迄台车，车牌有改过，啊，不过引擎的号码马上会找出买主。迄只车就是恁无极集团的公务车。哦，你安尼讲哦，我向我想起来了。啊，前几天哦，阮公司确实有一台车向头开去，可能是万条万跑去作案。无唔对啦，啊车无去啊，阮嘛已经去报案啦。陈中信，你甲万条万的纠纷哦，你莫是讲哦牵拖到阮家来啦。那是你无证据，想要甘愤无天，我就甲你告甲死。拜托你去告，事后看卖，看这影片有需要甲你放大无？把所有人看清楚，是安怎你手里拿一个王八鸡，甲向你联络啊？一个东东的大总裁，徛伫路边拿一个王八鸡，甲人咧讲电话。请问者，你当初你是毋是甲万条湾咧联络，叫伊开车甲我弄死啊？你是要讲爸还是？说他俩牵手，我就叫爸无命。恁两个一定要接受法律制裁，牵手的命绝对袂当安尼互收掉。林总裁，你敢有要甲大众解释？你甲万条湾是啥物关系？你当时奈徛喺路边？高爷，难解释啦！高爷，我清楚哦，我有查清楚，向我们党的公开说明啦，哈，我们党向我们模糊焦点哈，不会哈，已经结束了，好，多谢各位关心，各位关心，好，那多谢，那多谢，好。陈中信，你这卑鄙小人！刘总裁，想到你这样心怀手软，你人品这样歹，我奈何花苹果是不是愿意跟你合作？当我无做代志，你莫诬赖在我头壳顶好不好？我根本就无叫万条万去弄陈中信啊，连带是你啊，钟雪清，你做过偌济亏心事，你手头偌济人命，你家己心内有数。牛总裁，你是不是交给万条湾这个高叔去调查？你无需要看到对别人遐去。恁这个人哦，真正是有够糊涂的，啊，拢唔知影啥人才是上苦的人。就算去，以后你一定为你家己所做的代志付出代价。好啊，阿姨，卖阁讲啊。行啦，就回去了哈。刘总裁，刘总裁，下车了。刘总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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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刘总裁。我一定会替陈秀讨回公道。